流年系的山在烈发救生营，这山南州里出现鬼正道，神给白热真我秋天昼夜虚浮带点刑法应有天下立法度人，九湖中西一元谋上清亏牛到山谷高复读文表就下公子，松云野鹤人纵横，一体现天上自然真人称，怎人曾有灵力法地度人，一些意外是要不知众生，正邪并瓦松加松灭切引照无满呼应好平山心平山不晒呼后绝不负你们稳不住炫耀感受天灭心，真正有灵力法以度人，滴血以为是咒苦助众生，强邪并化成疾速灭其心，早晚护好平时现真身，不是护好绝不负宁心，无不助宣教感受天灭心。天面雷公化风将军，吞没神鬼保佑神灵，真人有时铁石有梦，一生何其几何心，灵官老帅速现真心，真人曾有